开始营造的一个联超级联赛。如果大家还有印象的话，大家就可以知道，因为2020年新冠疫情爆发的时候，当时这个美国的股市也进行了一个大幅度的下跌。在2023年呢，鲍威尔就宣布他要开启一个没有限制的这样一个量化宽松的政策。大家可以看这张图啊，这个橘黄色的线呢就是美国联邦基金利率，然后浅色的线呢就是美国的 M2 存量，然后深蓝色的线呢我用这个比特币的市值代替了这个整个加密货币圈的这个市值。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加密货币市场的牛市开启的时间刚刚好就是美国开始量化宽松的这个时间点。而加密货币的熊市开启的时间也恰恰就是美国开始加息的这样一个时间点，也就是说，加密货币的牛熊周期和美国的加息和降息周期是完全一致的。那么在这样一个宽松的货币环境下呢，那交易者的风险偏好就发生了巨大的转变，因为过量的廉价美元可以通过极低的成本获取，然后去投向这个风险更高的这样一个金融市场。而这个，因为我们刚才看到也说到了 SBF 它成立的这个交易所，它本身它就瞄准的这样衍生品这样一个高风险的一个产品。在2019年的时候，虽然当时这个加密货币市场的期货市场交易量和现货市场交易量大概相等，但是期货市场的竞争呢要小很多。在期货市场上面，排名前三的交易所的期货交易量呢，通常要比它对应的这个现货交易量多3倍。FTS 在成立不久呢，它就给交易者提供了101倍的杠杆，也就是说门槛非常的低，杠杆也非常。这种方式是非常受到这个大批量的机构投资者和一些风险偏好很高的这种散户的欢迎的。那么在公司成立刚不到2周的时间里面，FTX 的日交易量就从5000万美元增长到了1.5亿美元，再过了2周，它的日交易量就跃升至了3亿美元。除此之外呢，FTX 的流动性和风控引擎也获得了很多交易者的喜爱。和这个其他交易所不一样的是，FTX 它是接受交叉保证金的。这就意味着，就是说，除了美元、比特币，包括以太坊，还有其他的几种货币的多种货币都可以算作是保证金，这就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改变了。在这个大多数的加密货币交易所里面，就是你的这个产品都是分开来算，也就是说分开来算你的点。对于那些想加杠杆的投资者来说的话，这样的规则会带来非常多的方便，也就是说很麻烦。那么要么就是你的这个保证金会低于他要求的水平，要么就是你不停的在各种资产之间进行转换和买卖，然后来凑足你的保证金。这不仅提高了你的交易难度，也提高了你的交易成本。那么总结下来，其实就是3点。首先，第一个是廉价美元创造的一个整体宽松环境，促使了大家把钱都会往这个虚拟货币市场里面去投资。第二点呢，是因为投资者可以用极低的成本来获取美元进行风险资产投资，所以说他对这个交易的门槛呢有非常高的要求。非常低的要求，他希望就是能更简单的去进入这个市场来进行这个操作。那么 FTX 呢，恰如其分的出现在了这个市场里面，用它这个更高标准的或者说更专业化的这个期货团队来迎合大家的需求，这也是为什么它更受到大家喜爱的原因。那这一点呢，我们就不得不提一下这个事件里面的第三个主人公，也就是像这个 FTX 两次点燃炸药桶。赵天宝，简称就是 CDEV。在这个2019年的时候，在2018年的时候，我们刚才也介绍到了，其实当时他们两个这个关系是非常好的。然后 BN 呢也算是 FTX 发家的这样一个领路人。但是为什么 BN 会投资这个TX 呢？因为 BN 他当时来说相对来说比较保守，他还是把他的注意力呢集中在这个现货市场的交易上。那对于 FTX 这样来说更吸引投资者的这样一个平台来说的话，用户当然会用奖投票，而且币安之前也曾经宣布过，你如果我就是不介入这个合约市场，也没有上线这个衍生品的业务，但是衍生品的利润从这个加息周就是宽松货币的环境开始之后就变得很大，大家都瞄着这个非常大的蛋糕。那么为了避免用户的流失呢，币安也决定开始上线这样的一个衍生品业务。那么他投资这个 FTX 呢，在当时看呢，也算是一个业务的互补，一个呢专注于现货市场，一个呢专注于衍生品市场。他们之间的联合可以很好的互补，在未来发展里面这个业务的拓展。那么随着市场的发展，BN 呢也成功的去往这个衍生品的业务呢进行了这个发展。FTX 呢也通过它的产品重新赢得了，当然它当时还是一个双赢的这样一个局面。但是随着你业务规模的扩大呢，总会有不可避免会出现业务的重叠。那么重叠部分呢，当然竞争也是不可避免的。
第二个原因呢，就是这里面的一个第三个水就是红杉资本。在2017年的时候呢，红杉资本曾经和这个 BIM 进行了接洽，当时给 BIM 做了一个5亿人民币的估值，计划投资6000万人民币。但是红杉资本它有一个叫时间差的投资方式，就类似于晴天借伞，明天收伞。他在跟你谈好合作之后呢，会给你保留6到12个月的观察期。就如果你在这个观察期内整个业务是发展正常的话，那么我会支付给你第一笔投资款。如果你有问题了，那么我的投资计划也就取消了。当时的这个赵长鹏呢，刚好确实遇到了一些困难，所以说红杉资本的投资呢，其实没有发到这个赵长鹏的手里。那么赵长鹏他只能就是寻求新的这个融资渠道。当时的与 IDG 接洽以后呢，以更高的估值达成了融资合作。在度过了这个难关之后呢，必然它就一帆风顺，估值也不断的上涨。那这个时候，红杉资本它决定在晴天开始借伞，它要寻求入场的机会。但是他们俩双方的溢价权直接发生了转换。必然呢，他觉得以当时估值过低，现在已经不需要融资的借口了，给予了拒绝。于是这双方的合作呢也就破裂了，双方撕破脸皮了。红杉也就起诉赵长鹏违反了这个独家协议，去私自接触 IDG 做融资。然后赵长鹏呢也在推特上面宣布。就 BI 上所有的上币项目都要去披露是否有红杉有直接的关联。虽然这个官司判了红杉胜诉，获得了10倍的收益，但是从当时来看，10倍的收益其实对红杉来说并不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因为加密货币已经这个冉冉升起，加密货币市场已经走上牛市了，冉冉升起了。他想要入局的话，我用赔款肯定是九牛一毛了，所以他想要入局就盯上了当时的这个排名第二的 FTX，于是。红杉入局之后，他的做的FTX 的第一件事情呢，就是迫使币安和这两家交易所平台去分手。为了实现这个利益的追求呢，即使是面对过去的好友，这个 SBF 最后还是跟红杉携手清退了这个币安的股份。这也就是埋下了这两个世界第一和世界第二交易所的创始人之间的这样一个矛盾啊，埋下了伏笔啊。我们后面之前也看到，两把火都是赵长鹏点。那 FTX 最辉煌的时期有多辉煌呢？他冠名了迈阿密的体育馆，在美国春晚超级碗打了广告，邀请了这个著名的明星来帮他做代言，甚至在美国中期选举的时候还大批量的做了政治现金来这个支持自己所支持的民主党。但是这个辉煌的时期好景不长，在2022年11月11号，这个就光速破产。那么 FTX 光速破产的原因到底是什么？就通过我们刚才的这样一个梳理呢，我们认为原因有三点。首先，第一点，从表面上来看的话，其实就是很简单，是一个银行挤兑产生的流动性危机。但是，如果我们更深一层次的去探讨的话，我们发现其实它的这个危机的产生，其实也跟美联储的加息周期息息相关，是美联储的加息周期带来的一个追加保证金的这样一个。如果我们从一个更大的格局上来看这场事件，其实从一开始。FTX 发行它的 FTT 就是一场庞氏骗局，也就是说它的破灭是不可避免的。那么我们就一点点来聊，先讲它的直接原因。这左边呢就是CoinDesk 披露的这个 Alameda 的这个资产负债表。当时他说的这个资产负债表到底有什么问题呢？首先看资产端，在它146亿美元资产端里面呢，排名第一的资产是无锁的 FTT，也就是 FTX 发行的虚拟货币，而排名第三的呢，是以 FTT 作为抵押品的这个抵押品，这两个加起来呢，占到了它总资产的40%，而在负债端呢，几乎全都是正常的借款。也就是说，如果说你把这个资产端解决负债端的话，你会发现它整个权益部分几乎全部是由 FTT 组成。那如果说 FTT 的价值足够高的话，那么它的资产负债表也会随着它的这个价格上涨和扩张。但是如果说你的资产和 FTT 价格的下行，那么你的资产表也会缩水。在这种整个权益都是 FTT 组成的这样一种情况下，这是一种非常危险的资产负债表结构。我们可以看到，让这个 FTT。的价格下行的这个关键点呢，我就标出来是11月6号这个赵长鹏发的第一条推特是要卖出 FTT，然后第二条呢就是在11月10号他宣布放弃对这个币安的收购的这样一个，那他的这个死亡螺旋到底是怎么产生的呢？
首先是赵长龙他宣布要卖出 FTT，那么他这个消息呢就在金融市场上引发了这个恐慌，用户呢觉得你要卖出 FTT 的话，那么 FTT 的价格肯定会下跌，下跌的话，那么 Alameda 和 FTT 它都持有大量的 FTT，他会觉得你这个资产的缩水呢，可能会导致资不抵债，那么用户在你里面存放的存款呢，可能会这个受到这个安全性呢就受到挑战，所以市场的用户呢就会去取出存款。那么这种取出存款，这种挤兑，然后卖出 FTT 的行为呢，进一步的压缩了 Alameda 还有 FTX 资产负债表。那资产负债表的萎缩呢，又增加了这个资不抵债破产的这样一个恐慌情绪。那这种恐慌情绪又促使大家去卖出 FTT 取出存款，然后进一步呢又资产负债表缩水，然后形成了这样的一个死亡螺旋当中。对当时的 FTX 来说的话，如果他有足够的准备金储备的话，那他就像这个传统的银行一样，把现金摆在银行的大厅里面，稳定这个用户的这个信心就可以了。关键他没有那么多的流动性，那他怎么办呢？他就没办法，只能去寻求币安的收购，希望赵长鹏来当这个白衣骑士，他拯救于这个流动性危机里面。当然，这个刚才我们也说了，他们两个本来就有矛盾，对吧？作为最大的竞争对手来说的话，在这个时期，赵长鹏也是毫不手软，直接两条推特直接宣布了 FTX 死刑。那我们可以看，就像我刚才说的，如果说 FTX 它有足够的流动性的话，它可以完全可以把它的资金摆在用户面前，让用户不去做这个挤兑的这个行为。但很可惜，从我们后面披露下来的这个资产负债表的情况来看，在它90亿的资产端里面，只有9亿是流动资产，其他都不是流动资产。也就是说，它的这个变现能力非常的差。那么根据这个南森他做的这个统计情况来看，FTX 在截止11月7号的7天内，已经流出了4.5亿美元的稳定币，而稳定币流量最多的是谁呢？就是币安交易所，流入量呢大概是3.37亿美元，而用户对 FTX 提款金额是多少呢？是超过了87亿美元。FTX 已经完全支持不了用户1:1的这个提款需求，据说呢，总共有10到100亿美元的客户存款缺口。那看到这里，可能大家就有个疑问了，就是为什么 FTX 会有这么多的客户存款？大家可能对100亿美元的存款没有概念啊，就我去美国的这个商业银行，对它这个存款规模做了一个排名，100亿美元它可以排名多少呢？排到143位左右，而美国有多少家商业银行呢？总共有4750家，也就是说它的存款规模基本上够得上一家中等以上的一个大型银行。那为什么会有这么多银行存款呢？因为它本身它不是银行，但是客户为什么愿意在那里存钱呢？这就又要回到我们最开始说的这种廉价美元的这种低息环境里，因为根据数据来看的话，在2020年开始到2021年这个环境里面，存款的利率，美国存款的利率非常的低，以年化利率来看的话，大概只有1个百分点到2个百分点左右。但是 FTX 在吸引用户上面开出了8%这样一个这个存款利率来吸引用户的投资。那么除此之外呢？他还声称呢，用户的存款是受到这个存款保护保险机构的这样一个保护的，就是 FTX 这个美国分公司的这个总裁呢，他就在推特上面暗示，就是乙方消费者或者用户在我这边存款是受到存款保护机构保护的。那么消费者在受到这样的这个鼓励下，他就发现，哎，首先我的收益非常的高，比我放在普通商业银行里的收益要高很多，8个点。其次呢，我又受到 FDIC 的保护，如果即使你破产了，我也能够跟有一个非常专门的机构来保护我的财产，那么消费者当然就用脚投票，把钱都存到这个 FTX 去了。但是这种行为就是在今年8月份的时候就被 FDIC 给明令禁止了，因为他们也发布了一个报告，就是说 FTX 两家公司就是在美国的分公司和总部，它的保险存款都不受 FDIC 的保险。FDIC 只为什么呢？只为被保银行和传统的这种储蓄机构来提供保险。所以说 FTX 的陈述呢，可能会误导并伤害消费者。但即使 FDIC 做出了这样的声明，消费者还是选择放到了这个 FTX 里面去获得这个超额的收益。我觉得很大一部分可能也是因为这个考虑到收入效益，因为宽松的货币政策下，这个大家的这个货币越来越不值钱了。如果说我还是以这种传统的存款来理财的话，我肯定跑不过这种收益更高的金融市场，所以用户就会把他的钱呢放到这个虚拟货币市场里面。和中国不一样的是呢，这个美国它的存款本身它就很少，就是存款呢很少，那么他又受到这种鼓舞呢，很多人是把自己10来年或者一辈子积蓄都投入到这个银行里面去，所以最后他们的这个收获呢，就是颗粒无收，非常的可怜。
那我们看，那深层次的原因到底是什么呢？所以我觉得深层次的原因就是这个 Alameda Research 呢曾经Alameda 呢曾经将 FTT 呢作为抵押品去获得了大量的贷款。那么在这个 FTT 的价格很稳定的时候，你去拿 FTT 当抵押品其实是一件非常保险的事情。但是当美联储加息周期开启之后呢，整个加密货币市场就开始走弱了。那随着整体性的这个加密货币市场下跌呢，你曾经的这个抵押贷款呢，就会面临这个保证追加保证金的这样的要求，包括还有贷款回收的这个压力。我们看到在2020年7月的时候呢，三箭资本在破产期间就让这个 Alameda 去还之前借的这个2亿美元，包括在9月30号呢，他 Alameda 还去还了这个 Voyager 2亿美元的贷款。那么作为 FTX 的重要关联的话呢，这两家公司的财务情况是高度相关的。如果一家破产的话，因为他们两家共同持有的 FTT，如果一家破产的话，那么对 FTT 的冲击将会影响另外一家的这个经营情况，所以 FTX 必须也不得不救这个 Alameda。那么 FTX 做的是什么事情呢？因为它本身它的流动性也不是很高，它就把客户的存款去借给 Alameda 还款。当然，这个行为 Alameda 是怎么借的呢？它还是拿 FTT 当做抵押品去把这个东西借出来。那么根据路透社的报道呢，FTX 已经将大约100亿美元客户存款转移给了 Alameda。这个消息人士称呢，这中间有10亿到20亿美元没有记录给 Alameda 的资产。电子表格呢也没有说明这笔钱到底转移到了哪里。在随后的这个转移中呢，他们就发现，哎，原来是这个 SBF 它在这个户籍系统里面设置了一个后门，这个后门是用定制软件构建的。SBF 可以不让任何人知情的情况下，偷偷的不会触发 FTX 的内部合规和会计问题。我们可以看到，从这个 FTT 的这个净流量去看，在今年6月中旬到7月中旬的时候，有大量的 FTT 货币从 Alameda 流向这个 FTX，其实就是大概率猜测它可能就是以这个抵押品的这个条件流入进去的，然后 FTX 再把它的用户资金然后再借给 Alameda 进行还款。这也是从这个南森这个数据上面，他们的这个链上的数据里面发现的一些数据啊。在今年5月份的时候呢，FTX 将这个9万的贷款，还有680万的 FTT 呢转移给了 Alameda，Alameda 呢把它转移给了 Genesis。然后5月26号的时候呢，FTX 又向 Alameda 发了350万的 FTT，然后又被转给了 Genesis。值得一提的是呢，这个 Genesis 最近呢已经开始要申请破产保护，有可能要申请破产保护了。那这笔钱最后其实也就是颗粒无归了。那我们进一步的去解释，为什么会有这样，或者说它的根本原因是什么？它的根本原因其实就是从头到尾它就是一场投资骗局。因为在 FTT 刚上线的时候，它总共发布了3.5亿美元的这个 FTT，其中有80%都是由 FTX 和 Alameda 控制的，也就是说它只流通了20%的货币到市场去。那么对于大量持有这个 FTT 的 Alameda 来说，它获利的话，它是不可能把它所有的 FTT 直接卖出去，因为你卖出去的话，你的价格也就被打下来了，那获利呢？那么它能获利的途径只有三个，首先第一个是场外交易，就是我不走市场流通这个途径，我以场外交易的方式把这个FTT 交易出去。第二点呢，就是作为一个做市商的身份来把这个 FTT 获利，就是如果说有人想从我这边借 FTT 来去做一些这个套利交易的话，我可以把 FTT 借给你。这两个方式呢是比较安全的，但是 Alameda 选择最不安全的一个方式是什么？他把 FTT 当做抵押品去交换贷款，那这就让他的整个资产负债表，包括 FTX 资产负债表充满了大量的风险。那为了让这个 FTT 的这个货币保持稳定呢，它在一开始的时候就专门的给它设立一套独特的生态系统。就如果大家想让这个货币，这个想让这个虚拟币它的价值保持稳定，甚至还要上行的话，最好的方法就是让这个虚拟货币处于一种通货紧缩的状态。只要这个货币在市场的流通量慢慢的缩小，那么而且如果这个货币和我这个平台的规模深度绑定的话，那么我就可以在这个庞氏骗局里面就可以开始让它运转起来，因为 FTT 的这个货币的价值通过我设计的这个生态系统可以让它一直保持稳定，一直上行。然后呢，我的发展规模呢又可以通过我借出来的贷款，然后投资，然后去扩大我的规模。所以说从一开始的机制上面，它其实就是一个庞氏骗局。
看到他做了什么事情呢？首先，他保证了保证了 FTX 平台，他会把自己的手续费的三分之一用来去回购和销毁 FTX。大家可以想象，当时美股牛市的时候就有这样一种声音，就是美国公司呢，其实它并不从事生产，它干了什么事情呢？它用比较低的价格去把它的股票回购起来，回购了之后呢，把自己股票推上去，股票推上去之后呢，它有更多钱，然后开始继续去报自己股票。这个机制其实和回购股票这个行为非常的像。FTX 平台它其实也是把自己手续费的三分之一用来回购和销毁 FTT。第二个呢，它为了吸引用户来用或者拓宽我的用户场景呢，它可以让这个用户用它来做这个合约持仓的保证金，也就是我一开始说的那个，它可以用接受多种保证金，很多种货币都可以用来做保证金。第三个呢，就是你可以用 FTT 用来抵扣我的手续费。第四个就是关于 OTC 的一个交易和买点，跟那个正常的交易是一样的。最后呢，他在最近一年，他还去鼓励用户呢去把 FTT 质押出去，因为如果你一旦把 FTT 质押了，其实整个生态环境里面的 FTT 数量也变少。通过这种方式呢，他培养起了用户对 FTT 的兴趣，也减少了市场上 FTT 的流通量。他可以非常简单的去操控 FTT 的价格，来为自己这个风险借贷的行为坚持的基础。账户所说的所有东西，在一个非常繁荣的这个虚拟币环境里面都是行得通的。但是糟糕的就是这场房市游戏的开始和结束都和美联储的加息和这个降息呢息息相关。你看到他们在这个牛市周期开始是怎么做的呢？首先，FTX 和 Alameda 它持有大量的 FTT，那么也就意味着少量的 FTT 才可以流入市场，那就意味着我更容易去操纵它的价格。那么通过刚才说的机制呢，FTX 和 Alameda 它可以回收 FTT，就是销毁过后回收 FTT，可以抬高 FTT 的价格，让 FTT 这个货币呢处于一种通货紧缩的状态。那么当价格提高之后，我就把自身持有的这些锁住的 FTT 呢当做抵押品去获得借款，拿到些借款我就可以投资，也可以把这个借款呢用作某种私人的用途。因为最近也爆出来了，这个 SBF 这个 CEO 呢在巴拿马购入了19套房产。还包括一些政治现金，当然这个用途的这个我这边就不细讲。推高了 FTX 价格呢，FTT 价格呢就把 FTX 和 Alameda 资产负债表变得非常的大，因为这个亮眼的资产负债表就会吸引投资者来募集投资，然后也会有吸引到用户来购买这个 FTT，那么这种行为呢就会产生更多的现金，那么这些现金给了 FTX 和 Alameda，他们又可以去回收 FTT，在牛市的时候这个正反馈的这个行为。运转的非常的好，这也使 FTX 通过这种机制呢，一步一步的走上了世界第二大加密货币交易所的这样一个位置。那么根据《纽约时报》的报道呢，这个 Alameda 的 CEO 也承认，最近几个月 Alameda 他是通过 FTT 抵押获得了贷款，然后并用这笔钱呢进行了风险投资，包括其他的支出。在今年这个春天加密货币市场崩溃的前后呢，这个贷款方呢已经开始要收回这些贷款，但是 Alameda 他花费的那些资金呢却没有办法收回。在这种情况下呢，他就面临着巨大量的这个还款压力，他需要这个流动性好的这个资金来帮他还款，那这个时候他就只能被迫使用 FTX 的客户资金对他进行一个如果我们看这一点的话，就可以看得很清楚，就是这个 Alameda 就是在破产清算里面放出来的这个资产负债表信息，就看出来 Alameda 这个相关的这个借款高达40亿，这个40亿最后去哪里呢？根据披露呢，他首先向个人贷款了11美元，包括其他的公司行也能获得了5.4亿美元这个贷款。这些贷款最后去哪里呢？最后就变成我刚才说的，变成了巴哈马的19处房产，变成了政治现金。当然，还有一部分可能是他在这个叫什么进行了这个贿赂。这是一个他们之间的相关性，我给大家解释一下。首先，这个是 SBA，然后这个是 Alameda 的 CEO，然后这个 CEO 和他呢曾经约会过。就可能有一些暧昧的关系，然后这个 CEO 的父亲呢是 MIT 的教授，他和当前美国证监会的这个主席，他是就是上司老板的关系，在 MIT 工作的时候是上司老板的关系，也就是他们之间这种错综复杂的关系网，很有可能是美国政治在这个 FTX 里面也有这种贿赂的这样一个情况的，美国现在也在对这个进行这个调查。我们知道这个最后贷款
是中央银行的职能，最重要的职能之一。一般说，你上银行发生一些资金困难，没有办法向金融市场筹措的时候，你会转向中央银行去问他去借钱去纾困。但是我们看这个，FTX 它其实它的规模已经算得上是一个中等偏上的一个项目，它是没有办法去向这个所谓的央妈借钱的。那么它为了维系这个生态，它怎么呢？它干脆自己当这个币圈的央妈。因为大家好才是我的好，我的好全部基于就是整个加密市场的繁荣。在今年这个美联储加息周期开始之后，大量的这个加密货币机构开始破产，那么他已经其实会预见到，就是我最后这套要走向灭亡，所以他做了什么事情呢？他就做币圈的这个摩根弗里曼。摩根弗里曼在1907年的时候就带领一众银行家去收购濒临破产的公司，向他们提供贷款。那么当时呢，大家可以看到，这是《经济学人》的一个封面。这个 SBF 一个人拖住了整个加密货币圈，试图来充当这样一个角色。我们当时的情况下，美国是一个英雄一样的人物，因为他做了这样一个只利他不利己的这样一个行为。但是我们从现在来看的话，我会发现，如果我们看穿了他的这个骗局之后，他本身也不是在利己，只不过换了一个名义罢了。这就是非常非常讽刺的一件事情。如果说当时2008年雷曼兄弟的倒闭对市场造成了金融市场造成非常大的冲击的话，那么我觉得这个 FTX 它基本上也能算是币圈的这个我们可以比较一下雷曼兄弟的分子结构图，还有这个 FTX 的组织结构图。在现如今的这样一个金融市场里面，FTX 的组织结构已经非常非常的复杂了。那么它的这个破产呢，会有就是非常非常大的传染效应。像整个这样的加密货币圈的，就是多米诺骨牌一样去崩塌。那么红色标出来的这个字体，就是最近2天宣布破产或者有可能破产的这样一个公司。这些公司呢，它的资产负债表上都有大量的这个贷款这个风险敞口。我想 Genesis 的话，它是有1.75亿的美元的锁定资金，现在已经取出去了。包括像 Galaxy Digital，它也是有7680万美元的这个风险敞口。那红杉资本这个冤大头啊，他干脆就宣布，他的这个2.135亿美元的投资现在全部价值为零，甚至可能就是说 FTX 崩溃会引发我偿付能力的这样一个风险。虽然他也说，但这些公司在这个11月11号左右，基本上都说自己的财务状况都没什么问题。但是这个标红是最近2天的这个东西，我们可以想象，这些公司可能在未来的1个月之内，可能会慢慢的就是都会把他的问题暴露出来。当然有一些就是对加密货币一直不看好的人，他可能就会说，你 FTX 的这个破灭或者说崩溃，不就证实了加密货币本身市场骗局吗？但是也有人他是持反对意见的，为什么？因为他觉得你这个 FTX 本质上来说，它还是跟传统的这样一个银行或者是交易所一样，它是一种中心化的交易所，用户就是把自己的资产放到交易所里面，然后在交易所的背书下去完成这样一种币币交易，然后再把资产提到自己。这个过程的崩溃是每一个传统的金融机构或者说是交易所都会发生，并不能说明加密货币本身它存在问题，它反而恰恰说明加密货中心化可能没什么问题，但是中心化的程度不够，你仅仅是产品去中心化的是远远没有达到要求的，因为在这个程度里面，加密货币也只不过是金融产品的一种表现而已，你应该从源头上从交易上就让它整个都中心化，所以他们觉得我们现在应该去迈向像 DEX，也就是所谓的去中心化的交易所。那么去中心化的交易所呢，它提供了中心化交易所的这个核心交易功能，但是那个流程就会简单很多，它就省去了这些典型的在这个中心化交易所里面才需要的这个步骤，就是包括转入啊、提币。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用户把钱转入到这个交易所里面提不出来了，跟这个传统的商业银行发生挤兑或者流动性危机是一样的。那么与中心化交易所不同之处就在于呢，就是所有这些功能都是去中心化，因为 DEX 它不是基于内部服务器和本身的 IT 技术，它就是充当一个区块链上的这个去中心化的这个应用程序。那对于这样的这个交易所来说的话，我怎么样才能证明自己能够去应付用户集中的这样一个挤兑呢？那么这个赵长鹏他又站出来，赵长鹏他又站出来，他觉得每一个交易所都应该去做这样一个储备证明，也就是说。形象一点的话，就是把自己所有的资产摆在用户的面前，告诉大家，即使你全部把你的存款或者说你的钱包里的钱全部提出来的话，我依然有足够的流动性，我来 cover 掉你所有的这个提款的要求。
但是这种方法其实也有一定的问题，为什么？因为你做这个检测，你的是在每一个时间节点上去检测的，我不可能每时每秒都把我交易所的情况都告诉你，对吧？你只能说就是我11号做了，但是我12号可能就发生了这个用户的资金拿出去投资这样，所以这是有第一个风险。第二个风险就是用户你看到的这个安全不一定是真的安全，他有可能在你看到的页面上对你做欺诈。第三个就是第三方这个审计信用的问题。那很多人会问，就是为什么这个FTX 包括 Alameda 它这个财务状况这么有问题，但是我前两年却不知道呢？因为他们本身当时他雇佣的并不是这个大家传统这耳闻里面的这个四大这个会计事务所，他就找了一两个资质很少的，而且甚至有问题的人来帮他做这个会计审计，来通过这个美国的这个GAP 的这样一个检查。所以说，第三方的审计信用问题呢，也是这个储备证明里的一个关键问题吧。那么我们看一下专家是怎么点评这次 FTX 破产事件。我们还是看赵唐龙到底怎么看，因为他是这个事件的最大赢家。他说他在 FTX 流动性危机里面得到了两个教训。首先，第一个呢是不要使用自己创建的代币作为押品。第二个呢是经营加密货币业务呢，不应该去借贷，不要去过度使用资本，你应该持有大量的储备金。然后德银的这个高级经济学家和这个宏观策略师 Marion 他说呢，这次 FTX 破产呢其实是一个好事情，因为它会帮助加密货币变成一个更加合规的金融市场，带来更加严格的监管，使得这个加密生态系统呢更加接近于一个成熟的金融部门。那储备不足、利益冲突、缺乏监管，还有透明度不可靠，还有透明度以及不可靠的数据，是导致 FTX 覆灭的原因。那么 FTX 破产所蔓延的风暴会使加密货币市场更加坚信这个仙子效应。我给大家解释一下什么叫仙子效应。仙子效应就是假设市场上存在一个不存在的仙子，你相信它有价值，它就有价值；如果你不相信它有价值，它就是一堆废铁，这就是仙子效应。那摩根大通分析师 Steven 他说什么？他就说这个，当然他和这个 Marion 观点有大体是一样的，也是强调这个监管的入场会未来进一步去规范加密货币市场。但是他跟刚才的那个去中心化和中心化的讨论也是的观点是一致的，就是他觉得 FTX 的破产虽然让加密货币的怀疑论那个加密货币的怀疑论者大为甚多，但是值得注意的是，所有的加密生态系统是来自于传统的中心化的交易模式，而不是来自于去中心化的协议。也就是我强调的，就是可能我们未来如果说真的要否定整个加密货币的话，可能需要在一个完全中心化的这个环境里面，再去判断它到底是否是真的有价值，或者真的安全，或者不安全。最后呢，我再通过整理这一次的热点呢，也提了两个问题。首先，第一个问题呢，是我自己的，也有自己的一些观点。第一个问题就是，就 FTX 暴雷，其实在我的理解里看来呢，它本质上是美联储的货币政策，它对金融市场影响的一个缩影而已。如果大家回忆一下2021年中国股市这个牛市的话，其实也和这个宽松的货币环境呢也有关系。那么今年随着这个加息周期的开始呢，整个全球的股市呢也是面临这样一个下行的风险。那就有一个问题了，就是说对于我们或者说对于全球这种参与到这个全球活动的经济体来说，你如何在美元体系下去防范热钱流入流出带来的金融风险？因为他们的货币，我们的问题，或者说全世界的问题，你怎么去防范这样的金融风险？你还是在美元的货币体系下去玩这个游戏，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是，在美元体系的这个背景下面，加密货币可能已经偏离了去中心化的这样一个初衷了。它现在更像是一种高风险、高波动、高收益的这样的金融产品。你看，在廉价美元的时候呢，居民会迫于这种收入效应，转而去对做这个虚拟货币的这个投资。我们知道，传统的货币政策它在刺激需求的时候，其实就是想去增加消费、增加投资。但是有了金融市场，或者说有了虚拟货币之后，居民他反而觉得我应该去进入到这个高收益的市场里面，不然我这个钱不值钱。因为这个个体的投资者肯定是他的获取这个收益的能力肯定是不如这样一个大型的机构的。那么我们现在在这个背景下，那么如何去看待这个货币政策的实施效果呢？这是我提的这两个问题，供大家思考。谢谢。好，这个非常的精彩，这个我
就讲那个有这么几点啊，我自己听了以后啊，这个感触，因为今天这里面这个事件的梳理啊是很清晰的，但是很多问题啊，不光是这个市场的一个模式啊，包括中心化、去中心化的问题，还有很多啊很有趣的一些事情。我呢就是顺着他开始。新城一开始讲这个当中啊，就是想到几点，尤其是后面啊，可能会比较一些发散啊。那我先考虑的第一个问题就是说，新城提到的就是我们现在很多这个对于币圈发生的一些严重的这种价格跳水的现象，归结为是这个。虚拟货币本身，那么新城这里啊，包括专家都提出来了，就是这个问题是不是真正是来自于虚拟货币啊，或者是虚拟货币的底层技术的？那么实际上，我是比较偏向，就是说问题的本身这个不在虚拟货币，就是我现在要提出的这样一个新的问题。新的问题是什么？就是说，今天为什么虚拟货币的这个生态会很容易的嵌入到中心化，这样的一个模式来做呢？那么，实际上这里面有很多很复杂的现象。第一个，先生也讲过了，就是今天，去中心化。它这种严谨的对于货币生成的机制啊，这种加密货币生成机制有非常严谨的一套啊游戏规则，所以它就给今天这个央行货币政策，它出于的动机是要解决现在经济下行甚至是过去的问题。现在如果没有一个最后贷款人冲进市场。成为一个空降的货币的这样的一个主体的话，那么可能这个过去存量的问题会出现像今年诺贝尔经济学奖的那所谈的巨大的外部性，所以最后贷款是没有办法的，就是也看到这个问题的本质，那是过去的杠杆也好，但是如果让雷曼兄弟这问题这个无序的。这个发展下去，那整个对实体经济的冲击，这个影响，所以从这个外部性的考虑，那么央行也知道我这样一个救市可能会带来这个今天讲的币圈的资产泡沫的问题。我们待会再它的资产泡沫啊，这个情况又和我们的传统资产泡沫又有一些不一样的。那么还很有可能带来的啊，是道德风险的问题，他都知道。干坏事，但是今天为什么就他的话啊，too big to fail 啊？那么刚才他这里主持了一个币圈的那个 FTX 那个生态结构，那要比雷曼更加复杂的多了啊！所以 too complex to fail 的事情啊，这个也是我因为我是没有很深刻的去听那个新城所有的逻辑，但我看了这张图的大致啊，能够了解了。这个现在在金融领域里面去研究，从 to fail to fail 转向 to fast to fail 啊这样的一个问题啊，包括我的学生，今天这个你这个东西一出去，张申请就上来点赞，因为他研究的就是这个 to fail 啊，在这个什么 JPE 啊，可能 Trick 发表的和他的老师的文章都是研究这个 to fail。那么我等会讲 complex 问题，才使得我们看到。今天冲进去的人不了解这个 complex，是了解了底层技术的那套严谨的逻辑，错把啊这个币圈当做他们可以信赖的、具有信用底层技术信用支持的这个安全资产，他把币圈等于安全资产啊。当然了，这个币圈的那个SBF，它是不是出于商业模式？他说，你看看。我今天的资产规模，在整个这3000多家银行当中，我已经具备了一个像这个中上以上的银行的这样的一个规模了啊。
就我吸收你们这种属于把我的产品看成一种不收费的存款类的产品，这个是我们后面理财产品重要的，建立客户粘性，创造大量的钱，能够从脱媒这个从银行的竞争力转变为他们的竞争力，那么这就是我们讲的结构性的存款，这实际上就是一种变相的这种提高一种安全资产的错觉，然后来吸引存款客户。后面再讲，就是我们很多人对币圈的 complex 不知道，而这个 complex 的不知道，让他们感觉到币圈很安全。币圈这个货币不会出现为了解决大家的这个外部性会把利率降到这么低，会把 QE 放到这么大的严重的这个破坏了物价的稳定的这个负面作用所以才会这个刚才先生也讲到了这个，又是正是我一直在想的这个费雪分离方程式当中的那个收入效收入效应，在币圈的安全的错觉上面。大家都去做这样的一个币圈的投资，而币圈的专业化的机构有了链价的这种存款的资金进场，对于他们加杠杆，哇塞，这个是杠杆能力太高了，这个是我们后面才他有这么多的类似于存款的资金在我的负债出现那个是不是这个今天这样的一个稳定性杠杆。好，我再拉回来，拉回到就是说中心化，为什么会要有为什么我们看到这个去中心化的东西却出现了中心化的这种交易特征？包括我一直在讲比特币今天大起大落，大家都觉得比特币的资产价格不稳定。我是说，因为中心化的货币泛滥，大家想逃避中心化的这样一个生态。然后都用自己的信用货币去购买比特币，所以泛滥的信用货币造成了比特币偏离了它自己成长的路径，出现了严重的由信用货币抬起的比特币的价格。然后信用货币的赛道又受到了今天信用货币的中央银行的这个货币政策的影响。那个货币政策影响不了这个币圈的币值，但是它影响到是今天的这个。这个中心化的信用货币，所以信用货币流动性一收紧，就像马上那个这个宇轩要讲的汇率，实际上这个概念就是一个中心化的币货币和一个去中心化货币在进行交换，形成一个汇率的概念。所以一旦中心化，就像我们人民币不贬值了，人民币没什么贬值，但是美元升值了，那人民币这个全部都会贬值。所以这就是一个汇率效应，在今天的中心化的货币和非中心化货币之间的价格就有全面变化。然后呢，这个中心化的货币，刚才先生讲得很清楚，它具有它严谨的货币供给的一套逻辑，或者说自然的形成了一种稀缺性。这种稀缺性就使得在泛滥的信用货币当中物以稀为贵，大家都会追涨着今天的币圈的投资。哪会去投资这种信用货币为标的的金融资产？所以这种换币的赛道更加使得今天的去中心的货币被中心化的货币嵌入了一个叫杠杆效应。杠杆去，这种去中心化的币圈，那个价格能够涨到多么高？就很自然的在连续宽松货币的环境当中，它就是被大家用的一个纸黄金。所以你看到，在圈内当中都认为传统的这个有色金属的黄金跑赢通货膨胀，但是纸黄金却能够跑赢这个货币超发带来的未来的通胀，所以这种信念在不断的这种去中心化的底层金属当中被强化，所以大家都去。然后呢，只要央行出来说，我不相信的，你们手上今天给我换了一个去中心化的货币，这个货币我根本不相信，它是货币还是什么货币？我们不会为这种货币承担任何的，哪怕闯了祸，我也不会最后贷款出现像今天伯南克一样，你们出了东西，我会这个央行会这个来救你们，没有这个事情这个当然逼着我们的这个 SBF 他自己知道这个圈子要是。我在那做了很多，
必须要去救，我不去救的话，我在圈子里面做不了老大。当然，这也是美国为什么商业银行最后贷款是美国商业银行先创造的机制，也是跟现在很相像啊。最后发现啊，这件事情不能叫做大的商业银行来去做最后贷款，必须要做一个中央银行啊。那就是因为啊，那个世界啊，这个已经影响到老百姓，所以我们看到中央银行层面，实际上最后贷款的角色不是中央银行。啊，不是我们中国人民银行想出，也不是美联储想，是当年的商业银行啊，他们做的一个最后贷款功能，就是说我的朋友兄弟出问题我要救，不救的话啊自己也是。这个当中呢，就是给我们建立一个非常这个当初的最后贷款，所以他后面也是自己这个作为一个非常孤独无援的者去救，没想到赵长鹏又去贴他一脚。这个算是中心，你哪有信用的这种基础可以？我在你上面再踩你脚，我看你的还能撑得住这么多？对，全部破裂。当然，这个破裂今天是有一个 too complex to fail 的效应，就是现在这个破裂是网格啊，还没到这个11月11号看到的几个公司已经资产负债表，这个效应到他们上，他们开始。这个网格也破了，我过两天他们的网格破啊，然后跟他们关联的那个 net 又有一个啊，这根线是连着，本来用他们不会破的，破的是离我浑身不着边际的那个什么 SPF， 但是我发现我跟他们有关系，他们又跟他们兄弟有关系，但是呢又跟 SPF 有关系，哇塞，这个 too complex to deal 的问题啊，如果今天这个中央银行发现，如果这么复杂。啊，最后浑身不对劲的也会导致死亡，然后涉及我大量的啊这种刚才讲到的养命的钱都在啊各自的网格里面啊在运作啊，那可能美联储真的会救助，所以现在啊这个美国美联储好像并没有表现出他们会给美国的金融系统构成啊不表现这个概念，所以这个可能就是自生自灭的。但是今天刚才讲到了啊，就是那个什么，真的，我们很多人误以为它是一个非常好，不光是外国人，中国人也对今天的币圈的、啊、这样一个币值啊，我不缺太多流动性，有很多有钱人还是对它信念无比啊，就是这个，我现在也不记得，你们折腾一下币圈的这种底层的啊这种共识的原则。物以稀为贵的原则，不会看中央银行行长只想到自己解决什么就业的问题，解决什么随便的就使用这个货币的宽松啊，所以他没有这么多的目标，他的目标又回归货币的最原始的目标，就是币值稳定，货币最原始的目标就是币值稳定，其他不要去搞，现在中央银行的目标太多，造成了这个币值不稳定，所以2008年中等初这个所做的思路，现在啊赵长鹏啊这些都在啊。这个用这样的思路去做这个东西，当然他们的信用是建立在他自己懂得数学，他自己非常好的用科技的信用去替代啊所谓的啊这个制度的信用，制度他认为是人搞出来的，这个本来是蛮好的一个货币制度，后来又发现要搞什么最后贷款人出来，那这不是挑战货币制度的啊这个严谨性，所以这一块呢。我们是看到啊，这个就是中心化的和去中心化啊，今天啊造成的这样的一个交融的啊问题，最后把它怪罪在币圈上。这个呢，我觉得我非常同意几位专家讲的，这个不是币圈的问题啊，是没有彻底的去保。今天真正的利用啊，彻底应该把这种这个去中心化的。这样一个机制替代中心化，成为一个新的啊回归货币的啊这个初的原始属性，就是币值的稳定，但是没有做到，因为它会把央行的这只手、政府这只手捆绑起来，所以各国央行还是要留一个啊今天可以自由度高的使用货币政策的空间啊，所以不可能今天用这个去中心化。这样的一套逻辑，什么智能合约，这是典型的，就是把政府的政策空间给捆绑住了。为什么要你这样？
我们就根据合约啊，到时候就是智能合约启动存在啊。今天有些打的人或者是中央银行的目的涉及的，应该给他留有空间，像地方和位置地带，就应该给他这个钱。那为什么要把他的钱也要收掉？那如果是今天去中心化的话啊，那是他是坚决不会答应啊。这样地方投资平台可以不断的延续的这个，这对政府他的目标，他可能是多头的目标，货币政策支持他。一个目标的或者一个渠道的工具，它更多的还是考虑法律的更多方面。它所以财政货币不能够完全像这种去中心化所理解的货币啊这样的来做，这是我的第一个感受。第二感受，我再三还是想到那个资本是贪婪。实际上，我们今天最大的问题就是谁来监管？监管这个或者说谁来监管这些想要通过自己的革命形成一种新的生态货币生态？如果我们现在假定 FBI 不要去做坏事，如果严格按照他自己在斯坦福大学的这套学习的能力和建立出一种他自己的一种所谓理解的这个生态的做法的话，他坚持到底。应该把中心化的模式建立过来，但是资本的开源需要中心，因为中心化有最廉价的资金，因为中心化有非常好的能够带来庞氏骗局。实际上，庞氏骗局对于金融来讲是这个成本最低、风险最低的做法。但是，当然这个东西一旦今天这个什么加息这个启动的话，或者央行的监管进行穿透式的监管的话，那么就发现不创造价值，只是利用市场的流动性，把新进来的水这个水龙头捧得更宽一点，把出去的水龙头放得小一点至少拿新来的钱去支付到期的收益然后在当初做一个加成，就可以流到自己的这几套房子里面那么这个东西是太容易做了。所以呢，当然这个加成也是你要看得懂，你看不懂，他今天所做的后门，都是让你们触不可及，看到是非常正规的一个交易规范的流程。所以你今天要一般的人 token less，你今天想要做到你不会失败。我现在讲的不是央行讲这个 token less fear 的概念，好像是大不能当，不，我是讲你。这个今天在这种台风天岛的面前，最容易倒的正好就是，所以从这个意义上来讲，今天我还是要回到，实际上造成喜欢中心 SBF 喜欢中心，这个币圈都喜欢中心，明明有这么好的底层技术，这我就是感觉到资本的贪婪，因为这样的话呢，我们可以封他客户的粘性。你看贪婪到什么程度？政治家的关系政治对峙，日本有什么日本是在安倍的死亡，这个勾出了巨大的一个现象。哦，原来政治家安倍在和一个宗教团体这个杀死安倍的这个人是自己的母亲，受到了宗教团体的这种巨大的欺骗和破坏，后来一大批的人都说。然后才发现，哇，政治家也参与市场，那政治家提供政治的信用，然后让市场化的力量它当然是一个宗教能够更多的老百姓。你看，政府都把自己的这个财政的钱放到我们这个宗教团体，支持我们和平的宗教发展所以这样的就发现这些本来也非常去中心化的跟政府走的不一样。形成一个互相市场的政府相互制衡的力量，现在却发现他们利用政府的信用背书来扩大客户的粘性，希望有更多的资金能够进入到我的圈子币圈来。所以呢，政府又希望我给你提供了拿了这么多客户来，你应该给我钱你给我钱，我可以，尤其在美国，今天政治献金是合法的，这个日本还是偷偷摸摸，但是也在做政治献金。所以这样的一个情况，政治家和今天创造财富的这个领导者勾兑在一起，哇塞，这个杠杆效应在座同学多大？
这个政府在给他们加杠杆，这个东西政府在后面做安全资产的背书，然后大量的人愿意跟有政府背景的渠道去进行这个业务的联系啊，尤其是大家都感到股票都跌了，楼市都跌了，现在还应该投资什么？哎，正好出来的一个啊，具有严肃自律性的，能够控制自己的动机，保持币值稳定啊，这个币圈出现。开玩笑，大家都相信它是黄金啊。那么，只有这样的黄金，才能跑赢这么低的利息，才能跑赢啊这么多的面包券啊。今天这个是都在面包券，面包都没有，根本牵涉不到企业的订单的增长，也牵涉不到产品的增长，只牵涉到流动性在不断的组进。那么，这个就是问题高的。所以，这样的情况在各个国家。因为金融市场的成熟度和金融机构 fair 啊这种能力的不同，同样的经历，在我们这里玩的是很大的东西啊，在国外的是 STF、STX 股是基本上毫无都在做，基本上是都是投资，基本上这种杠杆和房子电锯的背后啊都是。货币的宽松的环境，对啊，这样的一个费率性泡沫的空间，会不会发现啊？当中心化的市场受到了压迫，今天不能再不出手，开始收缩停更的时候，币值去中心化币值本身的底层技术的内在价值没有什么变化，汇率变化，汇率。现在跌得很厉害，所以很多人是从中心化的市场出去，去投资到去中心化的市场投资，然后汇率损失啊，它的折现风险，因为这个市场上是不接受用啊币圈的货币去支付，这个支付的功能必须要通过汇率换回那个东西，找不到换，因为央行已经开始收缩利率，市场上都在去。自己的现金为主，作为他们现金，不是要那种升值的现金，要有变现，人家都认可的，能够买到东西，能够生活下来的现金，那个背后就是没有啊，就是。如果这个新城再把美元指数啊再加一个看，美元指数和 FTX 这个关系啊，到底有没有什么关系？这个时候，我认为美元指数强的背后，你也看到 FTX 一落千丈，这两个此消彼长，啊，这个情况也会出现。所以呢，当然，美元指数涨的背后啊，就是这个流动性啊，这个货币政策紧缩。所以这样的话，我一直在认为币圈没问题啊，币圈的问题还是在于币圈玩币圈的谁好的人。那个资本贪婪拿到上，我一直坚信我自己研究这个区块链比特币，那个研究开始兴奋的程度，我最早啊10年前在德国先做了这个比特币的啊这样的一个对它的一个认知，这个发啊，最后我知道哦，原来比特币现在暴起暴跌的这个现象，原来是汇率现象。啊，是今天信用货币的人啊，通过啊这样一个资产的交换带来的问题，跟比特币没有关系。但是发现比特币为什么有关系？是比特币的人，他是人，他有资本的贪婪，明明可以利用今天非常好的智能合约去中心化的这样的啊这个底层的技术来做好这样一个币值稳定的生态，但是他感觉到。这个东西对我来讲财富效应，所以我需要，我要赚钱，我要玩钱啊！所以庞氏骗局就是要把中心化的赛道勾兑进来。所以我今天感觉到啊，事后两位专家讲的话，包括赵长峰讲的，实际上讲是这样讲，他真的自己做起来，他会这样做吗？我都会发现人啊，这个。讲别人的时候头头是道，当机会来到自己的身上的时候，那个资本的贪婪
啊，如果要是今天我们对 too big to too complex to build 的赛道了解了，监管部门又是我讲的第三个问题，就是所有今天的创新，最后演变都是为了逃避监管。实际上有很多创新，我们像这种缺创新，真的是完全可以把人类文明带到一个怎么解决，谁来监管，监管者的这个方式拿来制衡。但是呢，今天你会看到，你自己也在和中心化的领导者勾兑一下，所以这个就是他资本的贪婪，足以让他把一手好牌打。所以我今天就感觉到，一个是怎么来解决2008年的第一篇白皮书来自于中本聪对于现在的货币的体系、金融货币的这个无序的扩张所造成的。一种抗议，用自己的行动发明了比特币，但最后我们发现比特币却成为今天投机的主要的产值，通过汇率的变化赚大钱。然后呢，在这个市场，金融机构又可以利用这种坑来分散信息不对称的场景，这些玩这些赛道的自己的。增加信息不对称，本来这个东西是解决信息不对称的技术的地方，然后他们在扩大信息不对称的东西，也是好，这个倒是锋利的很，完全可以做美味的佳肴，却拿这个刀来杀人，所以这个问题呢，就是我感觉到，监管部门今天对于这种刀杀人是抓人去，还是把这个赛道关掉，把刀收掉？所以，我一直认为，现在我们的监管部门是在管制，是把刀收掉。我这个刀收掉，你们还可以杀人吗？他没想过人是因为没有刀可能杀人这个事件但是呢，美味的佳肴也就不存在一起都是，明白我讲的意思吗？所以，这个呢，是我今天对于这个案件，当然我还是在坚持，我还在写那篇，你们几位帮我忙的，就是那个这个。别看我先发现这个你的所有的场景都是我一直在思考的有些模型变化的复杂，就非常清楚。拍今天就是一个中英计划一个多头目标创造的一个怪胎让通胀的预期非常的高，大家都知道货币的购买力未来下降，这为什么现在物价上去，人民市场价今天都去追求能够跑赢通胀的金融资产投资权。谁去消费，谁去投资，都在做金融理财，为了跑赢将来自己手上的钱能够比别人更多的钱能够跑赢物价的水平最后就是本来传统理论强调的替代效应、价格效应，并没有发生，反而是收入效应，使得我们今天一个积极的价格效应提前消费，带动订单的循环，走进实体经济，创造财富的循环没有。越投放货币，大家越不消费，越美国也出现了。没想到在这个时候，美国提供了今天非常复杂的金融税，让监管部门都感觉到它这个东西好像没什么问题，盘子又那么小我央行监管部门管得头头是道，也许他们做的东西将来给美国创造了一个让美元重新辉煌的新的金融的生命所以让子弹飞了过去，没想到子弹出来。都打死，这个才是今天的这个问题所以从这一点当中我们今天真的要学到的东西非常的非常的多，所以这也是反思现在发达国家的货币政策已经过去这么多年了，宽松包括日本在内一点效果都没最后一个一个通货膨胀到提前发生，这个通货膨胀根本不是大家。这个除了美国有点这个例外，其他国家都是这个输入性的通胀，所以这个是我的一个想法。那么，来，我们看看这个里面的先生跟我一直是很关心这一类的，因为我们研究也是研究这些问题。哎，杰伦，你也是研究货币但是觉得这个货币，不管是哪一种货币，信用货币也好，这个私人发行的数字货币也好，央行发行的数字货币也好，人们之所以会使用，其实背后就只有一个原因，就是
就是如果人们对于这个东西的信任它在，我不管它背后到底有没有所谓的抵押品，我都会去 trust 它。对，就是但是如果人们的这个 trust 崩塌了，那就一切都倒。一切都崩塌。这个对于任何货币都适用，包括我们所谓的有这个国家资产背书的这个一系列货币也是一个道理。就包因为有些小国它可能最后被迫放弃自己的货币去使用美元或者什么。这都是同一个道理。然后非常清楚。这个问题，其实我觉得主要就是因为人们对于他的这个 trust 没有了，然后他又形成了这个死亡循环。对，对，因为就是Luna 坏掉了，然后他这个就进那个应该 UST 就进一步坏掉，然后就相互不断的坏掉，最后就跌到一就个是那个跌 token 到，price 的问题。对，就相互这个作用就这个价格就一路就跌下去，所以我觉得。就不管怎么样，如果人们对于他的这个 trust 还在的话，也许这个私有的这个后货来币这件还事是情变发大生以后，对于相同的刚才讲到的这种币圈类的价格的打击大，都是币就在暴跌了，都是在就我觉得，就如果人们对于这个充当货币的这个东西的 trust 还在的话，那么可能它的价值依然可以会遇到一些挺大。这个就没至于为什么说我们可能说中心化的或者说是法定的这个货币相对来说比较坚挺，可能是因为人们对于国家信任的信用会比较高，而且我们政府货币其实背后是有这个债务，政府发行的国债进行一个背书，就哪怕你也不说有没有国债背书，你这个国家怎么还有一点东西？然后包括有一些企业可能发行了一些。类似这种电子化的债券，你至少这个公司还有一点东西，所以可能人们对于他们这些有一些可靠的抵押品的这个资产，可能信用度还会高一点。但对于没有可靠抵押品的资产，这个 trust 一旦崩塌，这个后果就会更加严重。OK，你讲到一个非常重要、最核心的概念，就是这个。那么刚才这个杰米已经讲得很清楚了，这个。那么我想在这个它的基础上再加一个，如果资本贪婪的话，哎，利用这个 trust 的啊，这个并不是这个 trust 的能够在我们的日常生活当中啊，在我们的这种消费啊、投资上面起什么作用，但是它的价值就在这个 trust。那我利用这个 trust，刚才讲跟政治价值进行勾兑，利用这个 trust 去做一个新的加成的啊保证金的条件，比如说有这样的 trust 啊，我可以给你们其他的地方啊杠杆率太低了，我为了客户粘性啊，这个我必须让大家都过来啊，今天我来个100倍杠杆率啊，就是这个只要你拿我今天认为的 trust 的东西过来啊，我给你加100倍的杠杆率。这个当中，就是我今天觉得这是值得啊，这个客户的粘性啊，采取这样的一种杠杆率的啊，这个提高，让大家这个在今天包装的非常的安全的这种外溢项目，那大家今天确实交入了对自己的货币的购买未来的这样的通胀期不断的上涨焦虑，所以感觉到哇，既有那么好的高收益普通通胀。基本上高收益高风险，但是你又告诉我 trust 的存在是根本不存在高风险，是低风险，大家就冲着这个 trust 开始加杠杆，那么这个加杠杆才形成它通过这个商业模式自己就有十九套豪宅啊，这个种根本不需要啊，今天啊还要通过什么样的努力证啊勾兑出来，那么这就是同时骗局。啊，所以这个当中也是建立在 trust 金融家利用 trust 增加了一个杠杆效应进去啊，所以形成反复强调的一个保证金交易 margin call 啊这类东西，这类东西本来是为了纠缠现货市场的价格扭曲，最后没想到啊是财富的贪婪的时候利用了这样一个杠杆交易，放大资产负债表，能够使得它的这个。利润的这样的一个量不断的扩大最后还是回归金融的属性，高收益高风险啊，刺破这个泡沫的就是这样，你可能就会发现，当这个另外一边的东西缺的时候，汇率就破坏，你倒是没有什么，是
昨天的你啊，但是我交易买你的人今天就发现我兑换回去没有兑上，马上大家就开始破坏价格好吗？啊，最后你看到你设计的那么好的啊这样的一个数字货币去中心化的货币，却出现了一个币值代替，这只是你自己的世界，没有流动性，没有流动性光环，你的币值到底值多少钱啊都不能够判断。所以今天实际上的底层技术内在价值没有区别的东西，绝对是值钱的东西啊，但是问题是没有东西就表现出自己的价值，一钱不值啊，这是胡扯的事情。当然我相信啊，等到这个市场啊这个清啊这个重新修正了以后啊，马斯克这批聪明的人还会进入，没有办法，这个底层技术代替啊，智能合约这些啊不是随便打造的，是数字技术力量，是算力算法带来的这种生态的构建，怎么可能通过炒币把它这个内在价值都炒得没有了？没有了，主要是汇率流动性。所以今天，这个事情呢，这个是现在。当然了，这些在汇率当中涨升一个的啊，这个 FTX 啊 ，Alameda 啊，他们这个很聪明的，这两个老哥好年轻啊。还有一个女性的，都是 MIT 的。就今天啊，只要这些人啊，你看这些人打，像理工科的人啊，只关心自己的这个聪明啊，聪明就是他的存在感。最后他也跟这种文科人混进去，去玩这种什么金融的东西了啊，就是钱的东西啊，整天想着赚钱。所以我一直在讲，这个是钱这个东西太。当代表给你自己的这种啊，当你有能力面对钱的选择的时候，你也感觉到啊，先玩钱，再考虑我自己的聪明对力量的。所以我一直感觉一手好大，是带着我们的肩膀平衡啊，很少是来自于麻省理工科大学，很多都是文科学的。看，这个你应该看得懂他们这些人头脑工作。你看得懂，你应该啊维护这个好的这个事。最后发现出问题，我就关掉，我把刀收掉，我看你们还出什么问题。这么好，金融的创新就被这种金融的管制所收割掉了，这个是很厉害，放旧乱的抓就是。OK 啊，所以呢。刚才他们讲到了，就是应该啊，应该来讲啊，就是我们今天的这样一个，包括我一直认为啊，这个小盘的流动性的市场不利于这种没有专业训练的老百姓进入这个市场，金融机构不能贪婪，因为没有对手，要把门槛降低，让大家都能够进来，具有啊购买这种自由权，这是在这个害。所以他们会进来以后错觉的把这个价格上涨认为是一种安全的项目，他们进去了以后自己就出来。OK， 这个是我在想，哎，然后我们有没有其他的想法？然后两位，虽然对货币这个怎么样 ？FTX 的，我觉得这里是他们用的是一个好奇。新出来的金融手段或者技术，它监管其实是非常落后的。对，这是我刚才讲创新一直先于监管。范围到底在哪里？对，没有划定清楚。就包括其实还有像苹果啊，他们这些平台，就是对于这种自己的运营，其实也是超过了，就跟那种美国比较大的那种商业银行比起来，资产也是非常非常靠前。对，所以这样的话就改成了他们一种自然属性的垄断，就是只有我懂，监管部门实在是真的确实不懂，所以这就取决于他们个人对于今天这个赛道，如果有一个个人的格局在，不去玩这种，利用这个技术性强的特点，然后加一点私货进来的话，那可能情况要好多了。但是他们却利用个人的这种。就是信息不对称，个人的独特的理解，哎，他们讲私货进来，这个问题就变成没人管他们，你明白我的意思吗？对，复原，像这种，是人民币这种，它
其实它不仅仅是发行，发行和交易是去中心化的，是就是像杰明同学刚刚说，它的信用应该也是存在于网络中的，不是在某个什么研究机构。但是现在你看到这种情况，它这个是需要一个最后贷，类似于央行的一个最后贷款人来支撑起这个市场。那么最后贷款人其实是也掌控，就是对市场有一定的掌控一点。那么这种跟去中心化的初衷是不是也有一点？对对对对对，实际上呢，智能合约啊，虽然资产负债的杠杆效应是有限的，但是智能合约的东西实际上不需要中心化的东西。你是因为出现了这个什么这个资产负债的变动啊，就像交易中心一样来，然后呢，他出头出来发现缺口这么大，然后我要把这个钱填进去，不填进去，交易所的各种各样的投诉呢，那全部都是爆仓。所以中心化，但是点对点的话就不会有外部性的，一出现这个情况，我智能合约之间啊就了断了这当中，而且它流动性啊又通过数字化的力量，根本不需要啊有今天的这样的人工参与到有一个 time lag 的问题，所以一切智能化合约都可以解决这样一个中心化交易所当中所发挥的功能。所以这一点呢，就是我总感觉是把这样一个去中心化都研究透了啊，你才会发现一个问题，这个比我们想象的要少多了。更多的问题是来自于中心化的场景和去中心化的场景在对接的那个交易场景，所以我们才讲今天比特币根本不是货币，整天就是啊金融资产的这种啊投资的啊这个。再加上因为它去中心化的东西呢，确实他们的价值理念啊可能是有问题的啊，他们价值理念币值要稳定。但是这个货币金融到底是在为谁啊？这个是如果他们是贩毒的啊，如果他们是洗钱的，那么今天这个缺口确实很大。因为他们本来就讲，我只关心币值稳定，我不关心其他的啊，这个法律机构要做的事情啊，或者怎么样的事情。所以从这点当中啊，这个货币今天为谁服务？这个谁在利用货币在做怎样的服务？这个缺口确实是非常大，所以这点倒是 Trust 那个在研究的数字人民币，他可能啊今天就会知道啊这个隐私权我要提高啊这个保证这样的一个加密货币的底层技术啊，提高隐私权的这个效果，同时呢啊我的中央银行又能够知道我能够看见你们啊今天用这个钱是贩毒的啊是在做坏事，我能够知道，这一点是综合。中心化和去中心化的尝试，现在我们的数字货币啊也在实践。当然，它现在的这个范围是非常的小，就把它局限在 M 零的框架的时候，以后会不会放开？要看那个什么，就是后面的展示。现在还是 M 零啊，没有听说要放开啊。是。嗯，那么还在 M 零上，对。所以，一切的交易的方式，我们只是指 M 零这个事情。所以这一回呢，啊，把货币的其他两大功能删掉了，所以这个也是我们今天看到的一个没有解决好、没有思考好的一个问题。嗯，非常有意思啊，这个讨论啊，如果我们今天不是通过意识形态去考虑问题，而是真的科技的力量去思考啊，今天所发生的一切的去中心化的问题，而不是一棍子先把它打死都没搞清楚啊，这个比特币的大起大落的原因是一个汇率的因素。而是把它看成是一个比特币的因素，那可能会啊对我们问题的本质的理解有所缺陷，这是我个人的看法。然后几位那个宇轩、国建，你们对货币这一块关注的怎么样？嗯，我感觉这个问题是一个监管的问题。对，因为刚才他谈到了我监管思想，可是呢，我监管的都出问题。我监管搞不清楚问题的本质是什么，我干脆就把这个也关掉。我看你感觉这个矛盾，一方面放手让他去对自己发展，另一方面我们如果监管太死的话，就可能直接就杀死这个新的事物。对，太难了。对，所以这个我觉得太难了。不光是虚拟货币的话，你在任何的新技术、新手段，对，我们都要去面对这个。这个一直是借货币啊，这个钞票很厉害，你只要在杠杆放的很多，
你还要学习呀，再去来决定我到底怎么管它。这已经是巨大的危机发生，所以有的时候那就像垄断一样，关着不能做，那个损杀害力，这个杀伤力很大，所以这个很重要。我就讲金融的属性，一旦成为一个主导的属性，那再好，这个它的这种啊底层的技术服务的功能，都会因为金融属性的彻底的爆发，出现无能为力，只能垄断，只能管理，这个是呢。那么这个就是杀伤力，对，所以你现在讲到我非常认同，但问题是这个度啊，这个是尤其在今天这种加密货币的市场上，这个度太紧张。国建有什么想法？我对这个比较陌生，但我听这个分析师讲，对那个产值经验，对，还是启示我们这个我们的政府啊，这个对对对，需要专业技术人。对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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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点很重要。就像讲到后来就是人才啊，这个是确实跟得上，哎，跟得上，对的，对的。大数据这块底层技术的，你们这一块是最有发言权的，这个是，对，你们这有这方面嘛，讲数字货币、加密货币的一些底层的东西，去培养这样的课程。哦，没讲的。我理解就是数字货币，像比特币这样的数字货币，它本身就是为了对抗目前的一个就是信用货币的发行方式，它是一个集中式的，依靠国家信用的发行方式。那比特币它是希望用一个非集中化、分散式，并且是依靠底层逻辑来实现这样一个信公用的一个信用。对，但是。又要用外界的国家级的一个监管去监管这样的一个市场，我觉得跟它形成的一个 OK， 好像是没办法这个对接的，那就是等于两个生态要对接起来，我要监管你另外一个生态，这个可能会有很大的。主要是我就觉得，就一个集中的方法，一个国别式的方式去监管一个非集中化的市场，一个国际化的市场，它本身就是。明白，实际上讲的再集中一点点，本来这两个就是只能存一，不能存二的一个概念，但现在叫他们要存二十，去这个，可能难度很大。对，我觉得就是现在的这个国际的形势和国家对于安全的一个考虑，可能在很长，反正是在最近的一段时间，就是货币这样一个，是很难推，就是货币这样的一个市场是。有些灰色的地带，对对，非常非常对。我其实觉得加密货币的风险问题其实属于一个哲学的范畴，因为其实所有的资产或者说任何的一种商品，如果超出了我们的预期，我们就会觉得它风险很高，会产生不定的这个后果。比如说我去买股票，如果我风险偏好不高的时候，我买股票之后跌了，我也不会。感觉心里有任何波动，那加密货币我去买它，虽然它最后是，比如说整个体系被查了，我本来认为它很安全，对，结果哎，对对对，我觉得其实是预期的原因，因为你预期叫加密货币，可能会预期它有点类似于货币的这样的一个属性，但是在那个宏观经济里面，我记得那天学过说，如果要成为货币，其实有两个条件，第一个就是要有普遍接受性，第二个就是有币值稳定性嘛，对，那普遍接受性的话，其实我们可以看到。中心化的货币就可以用国家信用去支撑，然后但是如果是去中心化的货币，它用什么来支撑呢？其实是使用一种网络效应来支撑，就大家都去使用的话，那么我也会去使用。对，这是一种结果，可能他需要的，哎，他说为什么会网络效应，就是来自于啊，被称为一个刚才他讲小王讲的那个底层的区块链为代表的一些数字的技术，创造一种叫他的东西啊，他创造另外一种区块链的技术。刚才讲这两个是水火相融，怎么可能这两个可以同时生存的问题啊？对，你现在就讲到网络效应，对，因为它，所以它会形成网络效应，确实这两个手心手背，没网络效应，货币怎么可能成为货币？但是为什么就确定不全？去今天讲的这一点的概念，讲的一个核心的，让我
想，那就是我觉得啊，你现在讲到一个什么点，我觉得很有意思啊。就是今天中心化的这个建立啊，是来自于我们有强大的啊多方的力量去进行啊这个监督，去啊监督中心化的职能是不是做好。但是去中心化的，尽管底层的技术，但是我这个底层的技术也是可以参与进去，为他所用的话，那么这个当中的监管，你说只有一个底层技术建立的这种全部底层技术，它能是一个完美的监管，这个可能制衡的力量是，但尤其我讲是能可以参与，那这个底层技术利用这种底层技术的话啊，那么可能这个监管的漏洞是很大。那这样的话，事后的这种暴雷问题就变得非常的严峻。所以，中国人其实内生所有天生天生会有一种很容易产生不自信的这样一种。对对对。然后另一个是说，另一方面其实说币值稳定性嘛，但如果就是像币值比较稳定的话，我觉得是需要进行一个储备资产或者储备货币的。嗯。那如果是这样的话，其实它是先是一个中心化的这样的一个属性，就是一定要有一个机构去管理这些货币。嗯。那么这个。它其实就沦为了一种手段，沦为了一种工具，它其实本质上还和这些中心化的这些机构啊，或者说政府其实没有任何区别，它只不过是一个货币体系，然后又套了一个技术的另一层壳。那么这种情况下其实又有很多的风险衍生，比如说这个个人或者说企业它能不能有如此多的这个储备资产进行调用。那所以我觉得整个来说，就是数字货币它是一个，对，你现在讲到了很重要的一点，如果是一个刚才讲的交易是基于两种不同赛道之间的资产形成的交换带来的这样的我们讲的问题的话，就相当于你必须要有足够的这个外汇储备量啊，就当它今天要开始进另外一个流动性的赛道切换的时候，如果你不能够提供它今天退出的大量的资金补偿的话，马上资金链中断，对吧？这就还是一个储备资产当中，就是一个像汇率这样的流动。当然，还有一个储备的资产是安全资产的风险。当然，人都向现金为王，向流动性逃避的时候，必须这个币圈的啊机构你要足够多的流动性的资金，确保这个是需要流动性，而不是需要今天啊这个看到未来币值不断增长的这个支付空间，对于在像收益方面的追求转变为流动性的追求的时候，你没有足够的储备资产，这个生态就要破坏。对对。然后所以我这个整个加密货币它其实是一个稳定，就是它不可能会去成为一种货币。对。只有什么时候什么的风险，就是大家已经足够认识到它不是货币，而是一种波动性本身。实际上，当初赖清德是非常有野心的去想到，很多的问题都是出现资产存在抑制性，什么风险资产、安全资产，他希望我只有一个资产，没有其他的选择。你们不是那个资产就润滑剂吗？本身有什么属性？就是当你们生活需要用什么样的安全价值，就是这个啊。这个价值出现了抑制性，那个这个当中就出现了啊，这个价差效应啊，那么可能会带来更多的啊这种投资的思路不一样，就是一个支付的功能、储备的功能啊，不应该具有像凯恩斯讲的投机的功能。那最后发现它有抑制性存在。你看凯恩斯创造投机功能就两个抑制性的资产，一个是不带息的货币，一个是带息的债券，这个是一代今天的这种赛道的选择资产的配置。当然它是想真实靠近一个，但是呢对货币带来的挑战，对是所以啊没有足够的流动性，那就完蛋，这个两个交换价格出问题。就是如果公众能够去意识到这种资产它本身不是一种货币的话，我觉得可能会对刚才那个可能说一点货币呢，这个今天刚才你们都讲到是讲出非常重要的一块啊，所以这一块如果是当大家都确实的，就刚才新的给我们讲的时候，你不想让大家认识到这不是货币哦，这是具有金融属性的，不会想他把它认为是黄金，今天比你的这个什么这个美元还值钱。美元他认为这个央行的货币政策导致了美元的币值的不稳定，发现是黄金单边值，那从来没想到哇，一直逃又往下摘一下，
这个当中就是刚才讲的信用危机。对，他本来有意思的是他想要照常把这个信用危机解决，因为有时候竞争对手彼此之间恨死你了，但是呢大家都在这个背后彼此之间心底也是在很佩服对方，都知道我这个东西交给别人谁都不会玩，但是交给你赵长鹏啊，这个有的时候人急了以后啊，这个心态就变得很纯真，就是王之前他又回归那个纯真的属性，这个东西应该交给赵长鹏，没想到赵长鹏发现你还没死，怎么可能我来救你，我当然先弄死你，再将来再考虑要不要救你的事情啊。所以这很有意思，他不懂纯真心呢，就是 SBF 一开他最后去找赵长鹏造成的对手，还是他今天认为在这个赛道上真正懂得玩这个东西，就这么几个人。那他说应该是个高手，对他的尊重，没想到这个高手啊，看到他还活着啊，今天先弄死他。所以这个事情，你什么人的贪婪，所以行为就行为本身一点都不喜欢这个学科，现在是觉得这个学科这个啊没有去研究人的啊这样的一个啊另外一面的东西的话，那可能是对很多的发生的现象用传统的理论啊这个是解释不了，对的是这样的。再想到最后代表啊，是我把都拖住了，他也想做这事情。最后没想到赵长鹏，这些问题很有意思，最后还是交给新成一直研究这个问题，看看这个你有什么想法，跟我们再来，我们刚才讨论了一圈又回到你这里。我觉得很多人会觉得是监管，但是其实我们看那个 Alameda 的那个总部的更迭，其实为什么从美国搬到香港，我们这个监管，为什么又从香港搬到了巴马？这个投币监管，也就是说，这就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现象。对，就是说，他本身他是在逃避监管的过程中，在他可能商业模式也需要这样做，有可能。对，对，这是一个方面。第二个方面就是为什么他的这个审计没有交给那个比较专业的司法？还有一个原因就是因为现在对虚拟货币的这个方法并没有一个很。明确的这个定义，只不过他现在是把虚拟货币当做这种无形资产，那么这就给了就像这种公司，它有这种操纵，它代表这种可能性。那我觉得就是说，钻漏洞可能是对于或者说逃避监管是它这个本身它就存在这个特性。你如何去事前监管本身？对，就像这种说，它本身就是一个小团队，它本身也是为了逃避监管才不停的换它的总。那么如何去建立有效的监管？我觉得是非常困难。那本身它幅度在到处跑。你这边有监管，我换个地方接着搞也是可以的。而且即使你这地方有监管，我还是可以把这个渠道交给你这国家的用户，让你把这个钱给我。所以我觉得想要监管这样的东西，本身是我觉得很困难，除非你在国内完全禁止，就是当做违法行为。啊，当然你即使把它当做违法行为，也还是有很多人去做这个。所以我觉得要切实有效的建立一个监管，就是我现在我个人是想做的。这个提到一个非常重要的监管，就是现在发现为什么在美国明明这些聪明的人啊，按道理来讲应该找到一个，哎，看看我还有什么漏洞，你帮我补。他不是这样的，找去找一个最不能看出我有漏洞的啊，这个人啊来帮我来进行合规性的审查啊，所以他们找到的是一个最最低能力的啊这个审计公司进行他合规性的检查。所以呢，这个也是他一个监管套利，寻求他自己更大的资本贪婪的一个商业模式。因为在美国，我发现这个流程我都是根据你们的要求走完了。你管我去找今天的十四大审计师所，还是找一个今天说都是审计所，你们又没讲过是必须要找四大，所以他找一个监管套利，找一个最烂的审计所，只要帮我完成那张啊敲章的事情，我就流程全给。这样子给我更加让我能够有更大的利润空间，我去找一个给我挑刺的，然后我本来还能讲一个圈，我审计报告出来有人挑刺的，这样讲我这个圈子不是自找苦吃，给你这个破坏，我就要找一个一点都看不出我圈子上面什么瑕疵的人啊，给我来评价啊，然后呢来兼顾我的圈，能够得到更多的客户联系。这个你这一点刚才讲的非常重要的一个点，就是他找一个最差的
进的这个审计公司来帮他审计。在美国的话啊，就是只要合规啊，并不是看最终的结果，只要你合规就不是问题啊。如果最终结果不利，那么就是我们现在啊规则啊存在漏洞去修改啊，绝对不会对你今天合规的出的问题再找你算账的事情，在美国不存在。但是这就是它的漏洞，造成多人的创新，就是只要贴在你合规的这条底线上，我知道这个结果，因为你看我，我这样做会有千百人、千万人丢了工作岗位啊，这个失去了财富。我资本就是主力，我就是要我自己能够利润最大。所以你们去看电影《Big Short》，讲的就是这个费奥，对，就是这个哲学。所以从这个特点来讲啊，这个又来这样，这是一个美国的一个其他的现象，其他国家不清楚，是这样的一个现象。你们俩有什么想法？就是我的这对你们两位，我跟你讲，每次出大事以后啊，保险公司是赔的。但是日本就是几年前是盖隆马斯克，他就是对在币圈的影响很大。那次他进场，多少人跟进去？包括这一次，其实是不是在币圈，其实这些相当于 KOL 这帮人，其实在主导着整个币圈的涨跌。对，就是他在跟他们这些人，我感觉到通过勾兑，创造了我们大多数人所需要的一种圈。这种圈子就是很多人把粉丝，就是英雄，也跟他拉成这个圈。这个英雄也可能是人啊，他有时候就是这个导演。啊，所以他们这种就是大多数的人就看到哇，英雄也帮我们啊，挺来在这个市场的，那我们跟进去还有什么危险吗？这个就是马斯克起到了一个性格危险，对，更紧张的人，赵昌不也是？赵昌要是走好，这次没有这个问题啊。如果说啊，赵昌可用那个今天赵昌今天收购的话，啊。币安收购这个 FTX 嘛，哪有现在我们再来讨论的话题，一切都没有啊！因为老百姓就相信，我你这个我们币圈的英雄赵尚恩啊，赵尚恩你怎么我们也怎么，对，好，大家。那这会拖延这个金融资产和货币的本质？嗯，它其实在炒的是一种情绪。也不是确实，就是说我刚才讲这个传统货币的确实是中央银行。他们认为，哎，今天这个赵尚恩就是中央，就是他是一个刚才一针见血那个结论啊，一直做这个研究，一针见血的，所以就这个信任，所以创造信任去研究，会发现马斯克也可以创造信任，真的是信任就是你们俩，有什么想法跟我说？然后就是，曾老师跟我分享这么多有关于。比特币和区块链底层的这些逻辑，包括技术，其实我们都是非常的惊喜，并且甚至有些感动的。因为我们像我个人的话，当然没有您接触比特币那么早，2010年左右开始接触这个东西的。包括我现在在管理学院在做研究，二零一六主要就是负责这个。你这么说来，不管人家怎么讲，这个是绝对的，这个是对。就我们是工作就是在做 Web 三和 Web 五赛道的。OK， 这个跟这个行业的企业的，对对对 ，OK 的交流，所以就是从包括我个人也学习了技术，所以就是对于这个分布式系统这一块，对当年的体感感觉，当年就是正经学过这些，对发展脉络，是是是，对他当你看到一个比特币，他用一个区块链技术解决一个双重支付问题的时候，对对对，看，那我们认为这真的是一个很新颖的技术，是的，那技术解决这个，但是呢，就它的一种金融属性。对，其实说他可以说是第一次将一个金融属性引入了一个技术体系，这也是他的一个非常的引人。但是他那个金融属性更多的是非常核心的，就是资本，而不是一个加杠杆的。对对对对，还有其实反中心化基本。对对对，到后来就是不知道为什么很多的银行都是第一次，那是汇率的问题了啊。对，第一个做出来的这个赛道是零面上，又把这个借贷的这个。那你这就是开做这个平台的要赚大钱。对，后面也发出好多的这种声，
对，就是 GameFi， 但是币是不可能的。但是我现在会认为，就是说，虽然看着但是币这种东西看似没有看特别的价值，但它却让人们的这种思想范式产生了转变。虚拟资产跟定制资产，这对于人们未来进入元宇宙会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教育的过程。对对。虽然我们不知道未来这个世界什么样，对，但是有一些思维上的转变。对对，刚才有的同学提到了关于比特币的这个价格的这种波动，或者是，当然行业有一种说法，最后能涨到多少钱？嗯，对，有一种说法就是涨到一百万美元。对对，这怎么算叫信用货币来给它标价？对，因为它是美元本位还是币本位的？对对，如果未来说能够涨到一百万美元，意味着它的价格，嗯，为什么会是一百万美元？嗯，因为最小的美元单位是一美分。嗯，而最小的比特币单位是一聪，也就是十的负八次方。嗯，那么如果一美分等于十的负八次方比特币的话，你整个点一除的话，正好是一百万美元一枚。嗯，那就是意味着人们会用比特币最小单位当做一美分的那个去花。嗯，所以这比特币最终价格有可能会涨到那么高。嗯，然后呢，但是呢，也有一种说法，就是说比特币它历史使命有没有完成？就是他对于公众的一种思维上的教育，让大家理解了信用货币到底是什么，嗯，或者说货币的价值到底产生于什么。但这十几年来，就是使很多的公众认识了这个问题。嗯，那它的历史使命有没有结束呢？我们认为它其实没有结束。嗯，因为对于美元来讲，嗯，其实它这个货币贬值了。嗯，它要不然进到房地产，要不然进入金融市场去炒股票，对，要不然去金融通货膨胀的这种上升。对，那我们能不能保持一个没有任何实际上就是一个虚拟货币，炒上去之后把下来买的消灭货币，炒上去之后再把消灭这个虚拟增发的货币，它对于这个国家实际上是有价值，嗯，它在这方面可能是有价值，所以美国人这个可能就是我们的研究体和你们的研究体有点区别，因为今天那个不可能在这块这个，但很有意思，你这样思考这个问题，但有一点我们共同的就是对于。这个比特币的底层技术啊，它的价值，所以现在像国家在支持的一个叫无币循环 ，OK， 或者说你可以发行这种数字货币，但你把它隐藏在后面，嗯，你在不可以让二级市场持有，哎，对对对，所以这样是解决汇率的问题本身曲线，对，所以管在那个上周搞了一个科创周，所以当时我们就邀请到了这个对币圈的数字，我们邀请的唯一一家区块链公司就是数图科技。数字科技就是当时董事长叫谁？姓肖？不是，不是，就是那个清华的姚奇志院士。啊，姚奇志，这是中国华人唯一的图灵奖得主。对，他当时那个领衔的姚班儿，这个做了一条公链。虽然有很多人不认为他是公链，但他已经是为了区块链原生的这种技术体系里面最强的链。他来讲，所以我们现在在做他们的这个案例，商业案例。他们也是上海十四五规划的一个最重大平台，这个是人类的共同的挑战的话题，就是把你金融属性去掉，但是你的这个链的成分的经济难度其实非常大，当然，人类文明的进步，现在就是也是在考虑看，下次你们来跟我们讲一讲。就是把你们的那个东西跟我们来讲讲，就是下水期啊，腾讯啊，那他们在做的这个事情，这个是跟我们报告一次，对，介绍一下你们的一些东西，那我们也换位思考一次，对，因为这有很多现在做一些研究，嗯 ，OK， 因为时间的关系啊，这个话题讨论的非常的激烈，我们休息一下。于轩，这话题看就开始了，好吧，行吗？八点半，好。